就是气冲上来不舒服。不要吃那么多肉就可以了。你吃太多肉，它肯定往上冲，它下不去啊。你吃的东西你消化不了，就会嗳气，明白吗？鱼虾蟹都不要吃了，这是嗳气的原因，太凉了。再嗳气就吃一片姜就好了。吃那个虾肉都不能吃。我一早就跟你说过了，你边吃边告诉我你受不了，边吃边告诉我你不行，然后别人说你又听不进去，那你咋搞啊？你根本不做啊，那你怎么办？我告诉你这里会摔的，我已经说过你几次的了，你还照样摔，摔了我为什么摔？问我怎么知道你为什么摔？你愿意在这儿摔啊？我告诉你鱼虾蟹不能吃了，你的体质受不了，你还照吃啊？没吃啊。你刚才说我今天中午吃了鱼和菜啊，鱼有吃一点，那你就得承受它难受啊。你吃你的，我喝我的。知道我知道。如果不吃一点肉，人抵抗力受不了。我没有不让你吃肉啊，我哪个时候让你不吃肉了？我让你不吃鱼虾蟹，没有其他肉了吗？你都不是神仙啊。这个胃可能还没好，这2天感觉喉咙有点干，里面有点像咳嗽一样。喝一口水，嚼点口服香糖就好了。越干越不舒服。你老了。老了。对。老了这个胃，那肯定啊，萎缩性胃炎会跟着你一辈子的。你要求他不能有一点反应，要求他马上好起来，做不到。你对自己的身体要求太高了，你都不给自己时间，谁能给得了时间啊？这是你自己的病，不是别人的病。开点健胃舒给你吃吧。其他我看没什么问题了。是啊，我看你脸色好了很多了，没必要吃太多药了，它慢慢会好起来的。